欢迎下一位。我不是柯士海。真的有点像吴大哥。大家好，我是伍佰，电视上有很多伍佰在模仿我，但是真正的伍佰只有一个，因为伍佰会弹吉他，很多人模仿伍佰，模仿我不会弹吉他。但是我要告诉各位，今天怎么样来判定真的伍佰跟假的伍佰？那真的伍佰会 solo， 他的招牌是蓝调十二小节。人生甘地多种气味哟，无论三鸡也半米，梦啊无啊也加起，梦啊无啊也加起，梦啊无啊也加起。我伍佰十年来只推荐一位参赛者，这位参赛者姓黄，黄胜文。我们掌声欢迎他好不好 ？Hello， 三位评审老师，海洋技术学院所有的同学，大家好。我的名字叫做黄胜文，我来自新竹，目前是一位工程师。在这里我想跟大家分享我一个小故事。我在国中的时候，曾经有一段被霸凌的学生生涯。那个时候每天早上到学校，那大家都在早自习的时候，我要把散落一地的木桌椅拼凑起来，然后要去厕所，找我的课本，然后把上面的大便清掉这样子，然后再赶回来小考。然后因为这样子，所以早上就没有时间吃早餐，所以早餐可能就摆在书包，最后就带回家了。那还好我有一位很坚强的母亲。有一天中午我很晚才我妈发现我还没有到家，她就来学校找我。那我一看到我妈我就放声大哭，然后我妈看到这一片乱象，她只跟我讲了一句，她说哭什么，你应该饿了吧，我们先回家吃饭好不好。那我那个时候顿时没有哭了，但是我想到的是，我觉得我妈应该比我还要难过，可是她的表现让我在那一刻我觉得人生应该要坚强，所以那一刻起，我发现我变得很坚强。那所以我今天带来这一首歌曲呢，希望能够鼓励所有的同学，人生要乐观、勇敢、积极、坚强，去面对所有的困境跟挑战。非常的感动，非常的励志啊！他都讲成这样子，我们能安插吗？这个？评审霸凌选手，对啊，没有关系，我很坚强的啊，真的吗？国中的事，国中，国中，国中的时候，对啊，因为毕竟都35岁，应该要好好的忘掉那一切，知道吗？是，他就上节目就讲一个人生最重要的故事嘛，就跟我会讲自己过去。你每次上节目不都讲你撒尿尿床啊，小时候借不到母奶的故事吗？你从哪边听来的？不是我的意思说，就是因为国中对，就是要好好的忘记那个对，然后但是要记得在从中记得那些学习的东西，这样子。好，对，好，加油！今天带来什么歌？今天带来 James Brown 的《I Feel Good》。好，他要帮你伴奏吗？没有，因为我钱不是很付他钱，没有付太多，所以好 ，OK， 加油，请开始，谢谢。Wow, I feel good, and no, I would know. I feel good.I know that I would now. So good, so good, 'cause I got you.
When I hold you in my arms, I know that I would do no wrong. When I hold you in my arms, love can do me no harm. But I feel that sugar and Sprite, I feel so nice.Sugar and spice, oh, tonight, tonight, 'cause I got you. So good, so good, 'cause I got you. So good, so good, 'cause I got you.谢谢伍佰。哎，这是我听过最尴尬的卡拉。哇，那个拍子真的哇，配合你真的太好了。哇，我必须要说，我很佩服你哎，你是今天目前来说为止最棒的一位，给他一个掌声好不好？谢谢老师，谢谢谢谢。Surprise！ 谢谢，你知道当你的声音从这个耳机冲出来的时候，我跟红人快点把耳机丢掉。对不起，完全是，我可以说鬼上身了，因为刚刚你在讲那个故事，我觉得哇，这个人的口条非常好，讲故事是有哲理的，完全不会想象你有这么狂野奔放的一面，所以我们没有预期，你知道吗？其实，所以你就知道他们在那上班压力多大了，你知道吗？一下班就 I feel good， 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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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但是呢，你今天选的这是一个灵魂乐的一个经典了，对不对？是，我觉得灵魂乐就是这样，在非常苦闷的环境之下，他还是要把他的生命感跟他的宣泄，包括他对生命的期待唱出来。我觉得我今天有听到，哎，所以我知道为什么你要讲刚刚那个故事了。你这个是很厉害的，你完全都是在一个脉络里面哦。所以我非常非常喜欢你今天的表演，包括你一开始的那个自我介绍。哎，我很好奇的是那个盛文的加分题哈，他竟然准备的是林志炫，就完全是两回事哦。哎，要不要我们可以让我们品尝一下吗？可以听看吗？可以。你已经过了，但是我们想听听看，你是要用 James Brown 的声音唱林志炫吗？哦，不是不是，那就不要。所以你的声音表情还有别种就对了。可能就回到比较抒情的那一面。好好好，我们听听看哈，这算是安口曲来。喜怒哀乐捆绑我的都不再算什么 baby， 让我的世界以你为主，快乐你快乐，忧愁你忧愁。我寻找大海的尽头，却忽略蜿蜒的河流。当我溺水西走，你在我左右，推着我走。谢谢。这真的，我真的觉得太惊讶了。就刚刚是这样，然后现在又是，而且听你唱林志炫的歌，不会想到林志炫，这才是真的厉害。然后我觉得真的蛮感动的。那希望你以后如果真的很开心，可以走上这条路的话，希望你可以顺利。谢谢，好不好？恭喜过关。谢谢老师，谢谢。啊，我现在的心情，我只能用一句来表达 ：I feel good。虽然我今天钱花的不多，他只能表演一段，不过重点是我过关了，谢谢伍佰老师。哎，原谅我小时候欺负你。I feel good. All right.